你是？我是库鲁塔族的幸存者，我叫洋葱皮卡。哦，库鲁塔族。库鲁塔族每个人脚上都有一颗很大的鸡眼，当我们情绪亢奋，鸡眼便会发红，世人称之为火红鸡眼。我们因此被当成异类，族人被迫隐居在深山，与世人隔绝。十年前的今天，我为了购买鸡排妹的写真集，偷偷溜下山，没想到。我们族人被强盗屠杀殆尽，脚上的鸡眼全被拔掉，拿到黑市高价卖了。下手的正是强盗集团欢迎旅团。那么你是来复仇的咯，洋葱。本来我是这么打算的，不过自从我开始使用一期后，我发觉我的人生并不孤单。今晚我还要参加这位主播的见面会呢，人生不能只有复仇嘛。没有你们，我就不会接触一期，也不会认识依依了。真不知该不该恨你们。哼，洋葱，你太天真了。